今天网络热门喵。佩奇背包出口罩了！这个音效来源于博主一个裤衩飞人，他在抖音和 B 站上面都有账号，内容主要是各种很鬼畜的配音，其中JoJo的配音作品是最多的，而喷气背包则是来源于无敌少侠变体迷你少侠第3集一半之后剩下的100%经典超难剧。这一段动漫呢，则是美国动漫《无敌少侠》在美国非常火爆啊，确实挺好看的，但是未成年人禁止观看哟。之前呢就有出圈的片段 ，Think Mark Think。而米米呢，则是指迷你世界，一款各方面都很像 MC Minecraft 的游戏，甚至网易作为我的世界中国代理，还跟迷你世界打过官司，结局啊是迷你世界赔偿了5000万日元人民币。哦，迷你世界这么赚钱的吗？至于喷气背包，就是游戏中的飞行道具，星星礼盒的星星就跟 Minecraft 的不死图腾是差不多的复活道具。这个音效来源于《火影忍者》手游博主鸽子神，这个呀嘞，就是他胡言乱语中最常说的一个。说实话，我一直以为他说的是四川话的呀儿嘞，倒是有了女朋友之后，压力没有那么饱满了，也放不太开了。呀嘞，呀嘞。当然了，各位听过的《灌山海》片片花也是出自鸽子神，甚至呢，连张元英也使用了其中的一版拍摄短视频。灌山海，片片花。拉开距离，回拉，呀呀，再开大。It will kill。这个音效来源于美国断刀真人秀节目《Forged in Fire》的评委 Doc Makayla， 在测试完选手的刀具之后，他就会给出评价。It will cut. It will cut. 当然，最经典的还是 It will kill. It will kill. This will kill. This will kill. It's a killer. It will kill. 如果说你的作品获得了 You will kill，大概率就稳了。但是呢，狗哥说的并不是 It will kill， 它能击杀，而是 It will kill。Kill stands for keep everyone alive， 它能保护所有人。对于武器的观念，不是杀戮的工具，而是保护他人的存在。Our motto is, it's not about how many you hurt, it's about how many you protect. Because anything can be a weapon. It's what you do with it that matters. Turned it into K-E-A-L, kill. Keep everyone alive。这个音效来源于日本动漫《阿兹漫画大王》的第25集春日部，代号大阪遇上了奇妙猫星人。Hello, everyone. How are you? Fine, thank you. Oh my god! 如果说大家有听 funk 的话，或许你也听到过这个音效。Oh my